在 Drupal 7的系统中，现在增加了一个不错的功能，叫做 Dashboard 仪表板。在我们这一节课程中，我们就来介绍仪表板的使用。首先，我们是以 Admin 的身份进入到我们的网站里头来。接下来，我们来到工具列上面，点按 Dashboard。现在进来了到 Dashboard 这个地方，这个可以说是最高权限管理者 Admin 他可以使用的一个仪表板。在这个仪表板里头，我们可以很容易的观看网站的目前的一些重要的状态。目前呢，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在仪表板里头有最新的内容，现在有两篇，一个是我们的第一篇文章，第二个是关于我们。再来呢，我们可以在这边进行网站的搜寻，以及现在可以看到最新的成员有 Ben 跟 Admin。 我们还可以再增加其他的区块进来，来到制定 Dashboard 这边，点按之后呢，你可以看到现在还有两个区块可以把它放上来，例如说现在有最新回应跟线上使用者这两个区块。稍微把画面拉下来一点，把最新的回应呢放到新进的成员前面这边来，再来把线上的使用者按住滑鼠之后呢拉到最新内容下面这个地方来。所以我们可以看到线上的使用者目前有一个人，然后最新的回应呢有三篇。这些区块呢还可以调整，例如说我可以把线上的使用者呢通通放到这一区来，放到新进成员的前面，再来把最新回应呢拉到左边，也是主要的区域这边来。你可以看到这两区呢，它的旁边都会有一个虚线框住，在左边这一区呢叫做 main 的一个区域，然后在右边这一区呢叫做 sidebar 的一个区域。再回到上面来，好，我们没有其他的区块可以把它放到 dashboard 仪表板上面来了，没有关系，这边还有一个新增其他的区块。我们来试一下，在这个画面看起来跟区块的管理呢蛮相近的，不过这里呢所管理的是要把它放到 Dashboard 上面来的一些区块。你可以看到目前呢我们的面包屑呢是首页管理 Dashboard， 而不是首页架构区块。再来往下拉，我们来认识一下在这里头有分成哪几个区域。第一个区域呢是 Dashboard Main， 也就是刚刚我所介绍的左边那一个仪表板的区域。接下来有 Dashboard Sidebar， 也就是刚刚我所介绍的在仪表板右边的区域。目前在右边的区域呢，我们已经放上了搜寻表单、线上使用者跟新进成员这三个区域。当然我们在这边也可以重新调整它的次序。接下来再往下看，这里呢是属于 Dashboard 还没有启动的。如果你想要把某些区块放到仪表板，但是又不想马上启用的话，我们可以把它放到这一区。再往下这边还有其他的区块可以让你来选择，例如呢我可以把导航把它放到 Dashboard 上面来，先放到未启用这个地方，然后按储存。然后呢我们从面包屑这里再回到 Dashboard 这边来，然后我们再点开制定的 Dashboard， 你可以看到导航这个区块呢现在已经在这里等待我们把它放到仪表板上面来。如果你想要把在仪表板中的某个区块移除的话，我试着拉过，好像没有办法直接从这边移除掉。如果在这里你没办法把它拉开移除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再回到新增其他区块这个地方来，然后从这边，例如说我现在不想再看到线上使用者呢，我可以从这边再把它设定到不同的区域上面来。如果你设定的是5的情况下，那么表示说它不会被仪表板这里呢来选择。如果你把它放到 inactive 呢，表示说它会放到仪表板上面的预备区这个地方来。好，我们先把它放到预备区这个地方来，接下来把它储存起来，再回到我们的仪表板。好，你可以看到呢，现在我已经把线上的使用者呢从仪表板的区域里头把它放回来到准备区这个地方来了。目前为止你可能会以为只有这些区块 Dashboard 的仪表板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用途，实际上当网站逐渐发展起来以后，你所有的区块也会越来越多。这个时候把管理上重要的区块摆到 Dashboard 上面，你就会发现 Dashboard 在管理网站上面呢会给你相当大的帮助。最后也许基于某些原因你不想使用 Dashboard 这一个功能，那么我们可以来到模组，在前面没有很远的地方，这里就有一个 Dashboard 这个模组，只要你把它取消勾选，那么 Dashboard 的功能呢就不会呈现在 Drupal 7的系统里头来的。 OK，
关于 Dashboard 仪表板的应用，我们就介绍到这边。